以前的日子单纯多了，多一个人就多一份力量。 好快！我需要靠近一点。 他太远了，我需要先选定目标。 范围内。
我需要先选定目标。我不在距离范围内。
他太远了，非常感谢你。 多一个人就多一份力量，大海赐予你恩惠。 我不在距离范围内。
我无法攻击那个目标。以前的日子单纯多了。我需要靠近你。
需要先选定目标。多一个人就多一份力量。你是外地人，对吧？每条路都难免有水坑，我不在距离范围内。太远了。
靠近一点。一个人就多一份力量，我们会夺回属于我们的一切。以前的日子单纯多了，大海赐予你恩惠。你是外地人，对吧？每条路都难免有水坑。不能使用这个物品。这个物品还在冷却中。
以前的日子单纯多了。大海赐予你恩惠。选定目标。这个物品还没准备好。我需要目标。
先选定目标。以前的日子单纯多了，我们会夺回属于我们的一切。你是外地人对吧？每条路都难免有水坑，我能为你做什么？要永远看法。你需要什么吗？我一定要保护斯陀宋恩的居民。前方的波浪起伏不定，绝不动摇。记住风暴的歌声，
欢迎能为大海带来荣耀的人。斯陀颂恩会恢复纯净。